耀保系同学黄诗瑞表示，考大学时得知台大学耀保系推动美国双联学位，他觉得是很好的学习机会与就业发展，因此选择就读台大学耀保系，并积极准备双联的申请。因为我在入学前，我就会先到耀保系的官网上看，有发现有这个双联到美国就读 3.5 课程的那个管道，然后可以去那边读硕士，然后到那边考执照读，然后考中医，然后我就认为这是一个在这个系上算是一个最好蛮好的发展，然后所以我就选择进入这个系，然后去读这个双联课程。深智学院院长张世良指出，台大学与师徒传承、国际接轨、产学携手、成就好业为办学的特色，鼓励学生攻读国际双联学位，培养国际视野，提升就业竞争力。世瑞呢是的第七位哈，到美国这个要攻读这个中医相关的学程哈，那将来呢哈，他们在大业呢哈，受到两年教育，然后到美国两年的这个教育以后呢，可以取得双方的这个学士学位哈，那再加 1.5 年的硕士的训练呢哈，他就可以拿到硕士的学位，那也可以考这个当地的针灸师的证照哈。耀保系副教授林玉静表示，西上秉持德国师徒制的精神，母鸡带小鸡，带领学生找到兴趣，走他们想走的路。大人新闻刘新孝采访报道。